1、2、3、4，情甘听得不甘，寸寸一段寸寸心痛。一暝思念分大月，等待有情人入房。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教唱的这首歌是陈依晨小姐演唱的《爱你无老名》这首歌之前我们录过了，不过岳云老师改稿了哈，这个版面哈，用这个背面的背景呢用的是绿色的哈，反光哈，使得谱呢更看不清楚，所以就再来重录一次，来介绍一下陈依晨。陈依晨这首歌呢是3立天之娇女的片尾曲，同时陈依晨小姐也是超级红人榜闯过20关的关主，很厉害吧？来，我们就来介绍这首歌。这首歌词曲是周伟杰这是一首降低调4拍子的歌曲，它的速度呢1分钟75拍。我们来看第一个音岳云老师唱这个歌有比较高了一点所以我有降 key 来静静静1、2、3、4，静嗦嗦嗦嗦嗦嗦嗦咪瑞哆瑞哆瑞咪嗦嗦嗦嗦咪瑞哆瑞哆瑞咪啦嗦嗦咪瑞哆嗦咪瑞咪瑞瑞嗦嗦嗦嗦咪瑞哆瑞哆瑞咪啦嗦嗦咪瑞哆嗦咪瑞咪瑞瑞，情甘听你的不甘，寸寸一滚滚一段寸寸心痛。情甘听你的不甘，滚滚一段寸寸心痛。停，我们看下一句。瑞咪嗦啦嗦咪瑞哆瑞咪瑞咪瑞哆哆啦，瑞咪嗦啦嗦咪瑞哆瑞咪瑞咪瑞哆哆啦，一暝思念分大月，一暝思念分大月，嗦咪嗦嗦咪瑞嗦啦嗦啦哆三停。等待有情人入房，这个房是后半拍，前面这个半拍的拉呢是前面这个入的所以请要注意。嗦咪嗦嗦咪瑞嗦啦嗦啦哆三停，等待有情人入房，停，等待有情人入房，停。我们唱到这里主歌就唱完了，来，我们把主歌连起来，再来继续唱副歌，来继续。情甘听你的不甘，滚滚一段寸寸心痛。一暝思念分大月，等待有情人入房，停，啦啦啦嗦啦啦啦哆瑞瑞瑞哆瑞，啦啦啦嗦啦啦啦哆瑞瑞瑞哆瑞，世间的情梦了乱，痴情的面梦了乱，这一拍呢这是一个2头短中间长的拍子了乱了乱这后面还有一个哆
世间的情梦，缭乱痴情的面梦。再一次，世间的情梦，缭乱痴情的面梦。这个世间的痴情的这个原唱的这个陈玉成小姐呢，拢有转音在这里哈，请大家哈试着把它带进来。世间的情梦。世间的情梦，情梦哈，来，我们继续。世间的情梦，缭乱痴情的面梦。世间的情梦，缭乱痴情的面梦。咪嗦啦。哎呀，被口水呛到，对不起呀。来，我们来倒一点水。来，从头。哎，是不是没有关？没错。